安溪西坪，铁观音最早发源地。今年54岁的魏月德从小就生活在这儿，种茶制茶是魏家的家族传统。祖上留给魏月德3万多株老茶树，每年茶季，他都会亲自上山采摘，并制作一批手工茶。老茶树大多生长于石壁之上，采摘并不算容易。与树林较小并密集种植的茶叶相比，和杂草共生的老茶树树冠较高，拥有发达的根系，能深入土壤，获得更多元的营养物质。正因为此，老茶树所制之茶滋味往往更为醇厚。